大家好，我是老爹，欢迎收看老爹玩 PDCG。 耶，各位观众，我们宝可梦中文版剑盾第一弹发售在即哦，那大家一定都相当的期待说我们剑盾到底会有怎样的卡片吧，对不对？那在发售的这前几个礼拜呢，老爹决定哦，先来开我们的日文版跟国际版。今天的第一部影片呢，就是要来先开我们的宝可梦日文版的剑盾一啊，这个剑盾一的 A 跟剑盾一的 B 哈。那非常感谢我们的俊奇爸爸在今年年初的时候去日本的时候顺便带了这个回来给我啦，那我就是一直憋着憋到了今天才想说来把它打开哦。毕竟呢我们的中文版大家都很期待嘛，刚好可以趁这个机会先让大家看一下日文版的牌。那如果说老爹之后要组什么中文的牌组啊，也可以刚好拿来当做一下代牌来用哦。好，那我们一样呢，一边拆的时候啊，就会一边跟大家稍微讲解一下效果啦。那我们就来先开这盒，是它上面是 W 跟 H 没关系，那我们先开畅想这一盒好了，我们就马上来看一下日版的这个剑盾一里面的卡片是怎样的吧，看看会不会欧洲或非洲。各位也可以从这个日版来去做一个参考，看看它的封面啊，或是包装啊，到时候中文版推出的时候会不会一样。其实跟中文版真的很像，毕竟都是日本官方做的。比特呢，它的效果是自己的回合啊，可以从牌组拿一个能量贴给后辈的一只宝可梦啊。巨石钉 V， 首先是它的第一招，一个能量打40，下回合减伤20。这个效果如果我们搭配在明星地样期的话，其实可以做到一个能量打60的很棒的一个效果哦。再来它的第二招，三个豆打150，感觉很不错。好，再来是我们的第三包，一张来电王跟一个气球，这个气球呢还蛮厉害的哦。装在宝可梦身上的时候啊，撤退可以减少两费，所以有些宝可梦可能装上气球之后变成撤退零费哦，相当不错的一个装备啊，真的蛮不错的，可能可以有效的来取代掉我们的滑板之类的。不过滑板呢还是基拉奇的绝配啦，毕竟滑板可以让基拉奇就算睡着了还可以滑下来，滑来滑去的。哇，好可爱哦！进化熏香，直接从牌组抓一张进化过来加手，非常非常强大的效果哦。又一张 V 卡，高版本的。哇、哦，好漂亮哦！虽然可能效果比较没那么优秀，但是好漂亮哦！天哪，你看这个浮雕的效果太闪了吧？其实它做的那么闪，会让我有点觉得很像杨乃平送的贴纸。我这样讲会劣化它吗？但其实我真的觉得有点太闪了这张卡。好，我们来看一下效果哈、哦。破破斗轮 V， 一个能量呢打30加，如果在上个对手的回合自己的草系宝可梦挂掉了，你可以再增加90的伤害，拿来做一个奇袭的效果啊。如果上回合你的草系宝可梦挂了，你可以直接30加90，还蛮高的伤害。再来他的第二招，两个草一个无打200，下回合不能再使用这个技能。哇，好闪哦！天哪，惨的，我们的配律师被他吃掉了，感觉这一盒会很尴尬。想开仓想，结果也没仓想哦。老爹猫，你看很像老爹，对不对？可爱，留着，值得珍藏哦。有一张 V 卡。哇，成龙！其实我真的觉得这个 V 卡做的都好炫炮哦。这是成龙 V Max 极具化的成龙啊。那它的效果呢，其实还算 OK， 可以拿来当做一个趣味牌组哈。那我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效果。它的第一招呢，三个无能量打90，增加自己身上所附加的损能量数目一颗乘以30。所以其实没有到特别强，但是很值得珍藏，我觉得。竟然开到一张漂亮的成龙哦，又一张 V 卡。哦，碎了，畅想一张 ，nice， 来了一张主流卡，这就对了，好不好？我觉得这盒其实开的不错啊，有畅想我就觉得不错。畅想呢，它的特性，自己的回合呢可以选择使用一次，可以发动哈。那从牌点翻三张牌，选择钢能量贴到这只宝可梦的身上。那其他的卡片呢，则是直接加手哈，相当强。那如果使用完这个技能之后呢，你的回合就结束了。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想要使用这个特性的话，我个人是建议在先攻的第一回合用，感觉还不错啊哦，因为反正第一回合本来就不能攻击的，所以我觉得先攻的第一回合用是不错的。选择再来他的第一招哈，三个钢打230，下回合手酸，很强，打230真的是很强的效果哦。你畅想内战的时候，直接用这个招式就可以把人家毒死了，非常非常厉害。好了，我们已经开到四张 V 卡了，天哪，这个一盒高级卡是几张啊？其实我已经很久没开日版了，也不知道日版的配率如何哦。一张闪卡是我们的千面蔽翼的闪卡，日版的这个闪卡、做的很特别哦，你们看它闪是直向的闪，很特别吧？还是有点像羊奶的那个贴纸，但是我觉得是蛮酷的啊，好不好？跟我们一般的闪卡比起来，其实还算酷。哦，又一张闪卡，来电王的进化型哦，一个进化熏香。你看，因为分成 A 跟 B 的关系，你的道具也会抽了蛮多的。日版的一弹卡片数目较少哦，又是一张 B 卡。哇、哦，碎啦，喇叭鸟，太好了，这张卡片是主流哎，它主要会用在它的第二招啦，它的第二招呢，三个无能量就可以发动了，直接把能量全部拔掉，然后选择对方的一只宝可梦，直接攻击160的伤害哦，是收头的神卡，哇，开到一张不错，蛮开心的。其实我们已经把这一盒的两张主流都开出来了，畅想跟刚刚那个喇叭鸟，还蛮开心的哦。这个琥珀呢，可以增加宝可梦最大血量加30，非常强。
钓竿。哦，一张闪卡，哇，这也是老爹的喵喵，老爹喵，真的长得像老爹，你看这胡子跟老爹的那个人设真的很像，非常非常的可爱啊。又一张比特，我怎么一直开到比特啊？哦，又一张 V 卡，哇，所以一盒有六张 V 卡啊。哦，哇，刚好拉普拉斯 V， 我们刚好把拉普拉斯 V 跟拉普拉斯 V Max 都开出来了，刚好一对啊。来，各位看一下，我们刚好开了一对，运气其实真的不错，刚好开了一对。哦，哇，抽七博士闪的好漂亮哦，抽七博士闪的这个肯定是可以拿来当代牌的，帅啊。之后中文版推出了，老爹如果非洲人没有开到的话就可以拿来当代牌。不过我个人觉得抽七博士应该会放在玉组，猜测啦，有一张欸，所以不止六张吗？一二三四五六，哇，第七张，各位又是一张破破斗轮。好，我们把两个版本的破破斗轮都开出来了，这张应该算是 SR 吧，新的 SR 真的做得好酷哦，特效好多，好华丽哦。对啊，它左下角写 SR。 哦，这张就是我们的电虫，我们的轰雷金刚啊，它的特性呢，每回合可以使用一次，从牌组贴两个草能给场上的任意宝可梦，非常强大的技能哦，闪卡耿鬼。最后一包哦，一张闪卡，好了，没了。好了，那我们开完第一盒了，接下来我们来开第二盒，我们的 SEH， 我们剑盾的 SEH， 好，然后把它打开。如果各位想看我们这两盒里面有哪些强力卡片的话，其实可以点右上方的资讯卡去看我之前所发布的我们的剑盾预告。剑盾预告里面老爹有稍微已经跟大家讲解过这几档会有哪些强卡。这一盒里面呢，我觉得我比较想开到的是莫克贝鲁，莫克贝鲁感觉蛮强的。然后人物卡的部分的话呢，当然是开到玛丽全图啦，如果可以开到玛丽全图的话肯定是香的，玛丽全图应该有在这一盒里面吧，我如果没记错的话，这一盒里面有玛丽。哦，喇叭队，他叫喇叭队吗？糟糕，忘记了。哦，呐喊队啊，我竟然叫他们喇叭队，白痴。呐喊队哦，开了一张呐喊队，喇叭队，笑死。哦，彩能，你看复刻了，彩能量也复刻了哦。一张闪卡，雪什么鹅的，忘记他的名字了。我刚那一盒开到了七张 B 卡，不知道这一盒开到几张。哦，钢补丁，水哦，开到一张钢补丁，它呢可以直接从弃牌堆啊贴一个钢能量给后辈的钢细胞可梦，超强，完美搭配苍响。哎，我发现我们会不会全部开完之后可以组一套苍响，直接组一套苍响来玩啊。哦 ，V 卡出现了，出现了，是新大哦，不是啊，卡比兽 V 哦，跟我们的这个新的活力头带哦，卡比兽 V 呢，它其实效果不会到很强，但是它血真的是很厚，它其实也是可以组成牌组的，我之后可能会把它组成牌组跟大家介绍。那这个活力头带呢，就是直接增加10点攻击力啦，然后没有看对面是什么怪，反正就是直接硬生生的加10点伤害，所以算是主流卡，大家开到记得要留着。哦，有一张 V 卡，哇，藏马兰特，藏马兰特呢，感觉它在环境内会有点像是我们这个版本的水马的感觉，因为它的特性啊是 V Max 打到它，所以它其实是可以在对方很多 V Max 的时候出来做一个骚扰的作用，所以我觉得牌组面是可以放的哈。那再来我们看到一张先机球，从手上丢掉一张手牌，直接从牌组抓一张基础怪到手上，可以有效的来搭配你的通风鼠或叠叠，或者是你邻居差那些需要下去才能发动特性的那种基础怪哦，完美搭配啦，感觉每个牌组都可以放先机球来，先机球好强哦。哦 ，V 卡而且是高版本。哦 ，SR 爱港式，你看这一版本的 SR 真的好美哦！天哪，它后面会有特效哎，这版本的 SR 不再像是以前日月的那种 SR， 只是单色色块，它有特效，而且好多花样哦！天哪，不过如果花样太多的话，就会像我说的，这张就是花样太多了，这张花样太多反而会让你觉得很像那种牛奶的贴纸，它这个花样就还好，还蛮好看的。爱管式的效果呢，它的特性照顾，在自己的回合啊，可以使用一次，将自己宝可梦啊恢复20点 HP， 然后呢，它的第一招。精神强念一个超两个无打实地增加对手宝可梦所附加的能量数一颗乘60啊，所以对手的战斗宝可梦呢身上有越多能量的话，你就打越多伤害啊，很美的一张爱管式，真的还蛮漂亮的 SR 卡。哦，一张闪卡，哇，闪的玛丽呀，真香真香，留着。哦，我忘记讲玛丽效果，抱歉。玛丽的效果呢，双方的手牌洗回去牌组，我抽5，你抽4。哦，一个幸运蛋吗？这效果其实还好，没有到很好用，所以我们等到中文版如果不幸开到的话，再跟大家介绍。也不能说它烂，就是用到的用途可能不大。哦，一张闪炎王牌哈，这张闪炎王牌算是小人牌啦，也是蛮多日本人之前有组成牌组的，之后有机会再来拍片给大家看。哦，一张闪卡，闪的指挥星，哎，没事没事没事。哦，一张 V 卡，哇。
这是我们的勾魂眼，勾魂眼 V， 它的效果也不错。第一招呢，矿石搜寻，冲自己的气牌堆啊，选一张训练加卡加手。那再来第二招啊，两个二啊，打十滴加增加对手宝可梦身上所放置的伤害指示物哦，一个增加60。对手身上伤害越多的话，你打它就越痛。虽然效果没有到非常非常非常优秀，但是蛮酷的一张勾魂眼。看着看着也是快开完了，我觉得这一盒开的算烂，没有三盒那么好。希望会有全图的玛丽，好不好？来张全图玛丽让我闻香。哦，一张 V， 哦耶，哦耶，莫鲁贝克 V Max。这张卡片很强哦，两个雷电能量，一个无能量就可以达到了，打180，然后对方全体必须再承受20点伤害，也就是说呢，我打前面180，全部后台可以再加20伤害，好强哦，而且很漂亮。最后一包有没有好东西就看它了哦。哦，一张 V 卡，哦，碎啦，莫鲁贝克 V 哦，刚好凑一对，哇，我们这一次都刚好凑一对，不错，莫鲁贝克 V 跟莫鲁贝克 V Max 刚好凑一对，赞，可惜没有全图人物，可惜啊。好的，那各位呢可以看到啊，我们这一次的配率啊，其实就是一盒六张啊，只不过我上一盒有点爆配率，多了一张。那总体而言，我觉得这一次开的还不错，运气蛮好的，喜欢的都会有，开的还蛮好的。好啦，那这是今天的影片呢，我们想先给大家看了我们的日版的剑盾第一弹 SEW 跟 SEH 的开盒啦。那接下来下一集呢，我们会看我们剑盾的 SEA 啦。那同样的会带给大家一个精彩的开盒，那我们会一次开两盒给大家看齁。那大家就敬请期待咯。OK， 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我或来我的粉丝专案赞。想看更多我们老地方 PDC 剑影片，或者是想了解更多剑盾的相关影片呢，都欢迎点资讯卡我去看，或者是我们的影片的连结，好不好？那我们就下次见咯，拜拜。